Baby Tiger， 快来订阅我们吧！水下救援。滑冰喽！大家快跟上！哟吼，太好玩啦！朋友们，看我的表演，360度旋转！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，变身。超雷达警车，雷克。火箭赛车，旋风。大力士跳车，玛丽。超级汽车，出动。冲呀冲呀向前冲，加速加速加速，冰点碎裂很危险，开始分头救援。伸呀伸呀长手臂，边长边长边长，让我紧紧抓住你，保证安全落地。快救救我的朋友！别担心，交给我们，开启潜水模式。雷达开启滴滴滴，发现目标 ，Go Go！紧急救援，快行动，向上游啊游！怎么动不了了？我去看看。加大马力，轰隆隆，快速向后喷气，用力用力向上推，终于解救成功。旋风，做得好！怎么办？出口被挡住了，我们必须尽快找到新的出口。找呀找呀找一找，出口在哪里？找呀找呀找一找，哎呀找不到，冰面太厚了。嗯，那边有光，我们快过去。长长手臂有力气，冰块飘起来，朝着出口游啊游，救援成功啦。啊啾啊啾，谢谢你们超级汽车。刚才真是太危险了，你们看见这个提示牌了吗？这里不能滑冰。我们知道了。阿秋，冰企鹅大作战，酷耶！嘿，怎么样，老板？你觉得哪个轮胎更适合帅气的我？全都很适合，你就是这条街最帅的车。真的吗？那我全都买了。嘿，雷克警长，你选好要买哪个轮胎了吗？我再看看。哇，我要买这个。
雷克警长，你怎么穿了防滑轮胎？因为它很酷啊，但现在是夏天，地上有没有冰用不着。为什么会有冰啊？你看那边。气弹发射！这个声音是麦特博士。嘿嘿，没错，就是我。看招！我要把小镇全都冻起来！嘿嘿，快呼叫指挥中心！啊！你们出什么事了吗？麦特博士发明的企鹅车正在冰冻小镇。啊！要赶紧阻止它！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，变身！超雷达警车，雷科！过界赛车，旋风！地挖掘机酷宝，超级汽车出动。企鹅企鹅冰上花呀，尖尖嘴巴喷雪花，冻住喷泉，冻住花园，全部冻住，哎呀呀，春飞救援快快快，大大冰块撞不开，举起铲子敲啊敲，去救其他人了。那我们继续追。赛车赛车向前追呀，左面右面来包围，脚下一滑转呀转呀，一圈两圈晕晕晕，警车全力冲冲冲，瞄着目标再发射，一座冰墙变出来，糟糕挡住了。又没抓到，我们换个办法。企鹅企鹅肚子大呀，摇摇晃晃慢动呀，赛车赛车跑得快呀，加速追上啦啦啦，警车警车准备好，发射大王困住你，挖掘机呀哐哐哐，冰墙倒下啦，企鹅企鹅大喷嚏，啊冻住啦。气死我了，下次你们就没这么走运了。哼哼，可恶的麦特博士，总有一天我们一定会抓到你。哼，哇，我突然觉得你的轮胎真的很酷。那当然。泡泡灾难，我的洗车店开业了，今天洗车免费。哇，免费到了，快来排队吧。嘿嘿，大家在这干什么？听说是免费洗车。哇，这么好的事我可不能错过。喂，你们刮花了我的油漆，对不起。啊，你们小心点，差点撞到我的宝宝。啊，对不起。喂，老兄，你是不是插队了？你可别乱说，好好排队，别浪费我们的时间。滴滴滴滴滴。今天排队的汽车真多。外面发生什么事了？大家别吵了，快停下来。妮娜，你快看，糟糕，我忘记把清洗剂拿下来了。快跑快跑，呼叫指挥中心。
妮娜，发生了什么事？我的洗车店产生了大量的泡泡，已经开始淹没街道了，我需要帮助。没问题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铁臂挖掘机酷跑，跳跳出租车妮娜，装甲消防车高迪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快消失！发射水炮弹，用力用力冲冲冲，街道畅通了。前进！汽车汽车在哪里？被泡泡淹没。行人行人在哪里？困在泡泡里。我们分头行动吧。好的。伸出伸出我的大铲子。对着泡泡挖呀挖，挖呀挖呀，挖出挖出两个小汽车，一辆公交车。哇，弹弹弹弹我的大车轮，跳进泡泡里。哟吼，大家大家快快抓紧我，向上跳呀跳，跳呀！你们看，房顶上、树上、花园里，还有好多好多泡泡呀！大家都来帮忙。让泡泡消失吧！泡泡泡泡快消失，用水冲一冲。泡泡泡泡快消失，轮子踩一踩。泡泡泡泡快消失，挥挥大车子。泡泡泡泡消失啦，到处亮晶晶。不小心了，真是抱歉，给大家惹麻烦了。没关系，妮娜。对了，今天还有免费的洗车活动吗？当然有，不过要好好排队呀。美味派对。今天是儿童节，我们为小朋友们准备了一个惊喜哟，好期待孩子们的到来，他们一定会很高兴的。我们来了！哇，有好多好吃的。这下可怎么办？食材都用完了。我要蛋糕，我要惊喜。我不是故意的，对不起。叫指挥中心，亚米，出什么事了？我们的派对出了一些意外，小朋友们哭不停，也没有食材重新制作美食了。放心吧，你和妮娜陪伴小朋友，运送食材的任务就交给旋风吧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
跳美食车亚米，跳跳出租车妮娜，过界赛车旋风，超级汽车出动。轰隆轰隆轰隆隆，新鲜的食材交给我。轰隆轰隆轰隆隆，跨过大桥向前冲，冲啊冲啊冲啊冲，我来啦！我把食材带来了，接下来交给你们了。没问题。搅拌搅拌加鸡蛋，美味的蛋糕变出来。搅拌搅拌加水果，酸甜的果酱变出来。披萨咬一口，香香又脆脆，罗罗罗东咬一口，滑滑又软软，呀咪呀咪呀咪，蛋糕真好吃，呀咪呀咪呀咪，排队美食多，跟着音乐大节拍，一起来摇摆，抬手跺脚扭一扭，排队好精彩。Happy, 我们在一起 Happy, Happy, Happy， 最棒的 Party， 哇哦！姐姐的儿子家的孩子啊，就是你的表弟了。我知道了，是小碰碰们。你们怎么来了？爸爸妈妈出远门了，他们说请你照顾我们。你没收到信吗？信？忘记看了。没关系，这是你们第一次出门，我先带你们去转转吧。好耶！妮娜观光团出发，公园马上就到了。可是我不想去公园，我想看大鲸鱼，我想看流星雨，我想玩捉迷藏。好主意，就玩捉迷藏。好了，我们到了。咦，人呢？完蛋了，我把弟弟们弄丢了。呼叫指挥中心。妮娜，你怎么了？我妈妈的爸爸的姐姐的儿子家的孩子不见了。谁？就是我的表弟碰碰小车嘛。他们那么弱小，那么无助，现在一定在街上饿着肚子，流着眼泪，瑟瑟发抖吧。妮娜，你先别说了，我们得抓紧时间找到他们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，变身。出租车妮娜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过界赛车旋风，超级汽车
出动！砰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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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撞来撞去真有趣。我最喜欢热情拥抱，我是碰碰车。砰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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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家一起捉迷藏。大街小巷转呀转呀，就像游乐场。危险危险危险，街道上不能玩耍，不能玩耍。碰碰车们快停下，快停下，跟我回家吧。嘿嘿，妮娜姐姐来抓我们了，快跑呀！喂，别玩了，我要生气了。交给我们吧！无敌无敌无敌，开启雷达照一照，向右转弯，发现目标，游戏结束啦！轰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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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引擎加速向前跑，冲呀冲呀，挡住你们，全部都停下！要遵守交通规则、什么规则？我来告诉你们，红灯停下绿灯行，不要着急等一等，前后距离要注意，要注意，排成一队别拥挤，别拥挤，路上危险不乱跑，注意安全，走在自己的车道，这就对了，交通规则要记牢，这样才是好宝宝。碰碰好难受，这个吗？嘿，我有个主意。雷克警长的主意真不错，果然还是游乐场最适合你们。好好好好海底寻宝。今天天气好，古堡上班了。最棒的挖掘机要开始工作了。快停下！刚刚是个小意外，我只是因为天气太热了，想洗个澡再开始工作。怎么挖不动了？吼吼！难道是什么宝贝？呀，是张藏宝图！宝藏就藏在……海底？海底有宝藏，嘿嘿嘿，那一定是我的。嘿嘿嘿嘿，刚好试试我新发明的暗黑鲨鱼车。大海这么大，靠我自己找宝藏得花一年的时间吧。这可怎么办呢？对了，呼叫指挥中心。嗨，库宝，好久不见。贝乐虎、开心虎，你们看，我挖到了藏宝图。哇，恭喜你！可是光靠我自己肯定找不到宝藏，我需要帮助。没问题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火箭赛车旋风，铁臂挖掘机酷宝，超级汽车
出动！准备好了吗，朋友们？来吧，开启潜水模式。宝藏，宝藏，你在哪？我们都来找一找。贝壳、珊瑚和海草。不对，不对，找错了。开启雷达，滴滴滴，目标，目标，发现啦。向左，向右，向前进。宝藏，宝藏，在这里。大大铲子挖呀挖，挖开石头和泥沙，用力用力向下挖，宝藏宝藏出现了，终于找到了！不好，我们的宝藏被抢走了，我去追回来。加速加速，轰隆隆，追呀追呀，冲冲冲，尾巴肚子撞啊撞，宝藏宝藏回来啦！旋风，快跑！啊，我来帮你。追着目标游啊游，发射大网咻咻咻，躲来躲去抓不住，再来一次不放弃。抓到了！鲨鱼，鲨鱼又尖牙。要破大网，咔嚓咔！我们快快想办法，小船小船压住它。我又失败了。是个奖杯。你们看，这写着什么？恭喜你成为勇敢的冒险者。哦，我知道了，这个奖杯属于勇敢的冒险者。恭喜你，库宝。不，应该恭喜我们，因为我们都是勇敢的冒险者。哦。打败垃圾军团。我垃圾怪复活了，我要让整个城市充满垃圾，哈哈哈哈。这是什么？好可怕啊。啦啦啦啦，垃圾军团出击，污染城市，污染城市。这是怎么了？啊！可恶的垃圾军团正在污染城市，我们必须马上行动。召唤超级汽车。的垃圾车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哎呀，怎么会有这么多的垃圾呀，太脏了吧。哼，竟敢嫌弃我们，兄弟们集合，一起攻击。轻功轻功，垃圾臭烘烘，番茄腐烂鸡蛋在发霉，嘿嘿嘿，轻功轻功，垃圾臭烘烘，电池污染塑料袋飞上天，哈哈哈哈。你们别嚣张，蓝蓝番茄香蕉皮。
为这就完了吗？兄弟们，再次进攻！进攻！进攻！啊，好可怕呀！垃圾车，你快想想办法！垃圾的数量实在太多了，我也没有办法。我有办法，看我的！超级汽车，升级！最强形态，分类垃圾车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出发！蓝色、绿色、灰色、红色，我们都是垃圾车。玻璃、塑料、金属、报纸，全部装进蓝色。对，交给我。剩饭、剩菜、果皮、蛋壳，统统装进绿色。OK。生气，看我最后一步攻击！抽气抽气，弥漫空气，垃圾垃圾污染环境。一二三四，全面出击！抽气抽气，全部都清理！包围，困在原地！垃圾垃圾分类清理！哎呀，我完蛋啦！收工！多亏了垃圾车。城市又变美啦！保护环境要做好垃圾分类，不能随便乱扔垃圾哦。超级汽车，最强升级！天使救护车。草莓味，芒果味，都好吃。我的肚子！西湖，快来！是皮皮，他怎么了？好疼啊，肚子好疼啊！快救救我！皮皮，坚持住，我们马上到。超级救护车，出动！来了跑得快，是救护车快让开，左边的车让让，嗡嗡嗡，右边的车让让，嗡嗡嗡。救护车去哪里？去救人十分着急，左边的车让让，嗡嗡嗡，右边的车让让，嗡嗡嗡。生病受伤不怕不怕，天使救护车马上到达。急救室，幸好及时赶到。别担心，超级救护车来了。谁来了跑得快，是救护车快让开，左边的车让让，嗡嗡嗡，右边的车让让。十分着急，左边的车让让，嗡嗡嗡，右边的车让让，嗡嗡嗡。生命受伤不怕不怕，天使救护车马上到达。到了。
们的天使。看到你们恢复健康，我很高兴。你喜欢白色汽车球吗？一起来打下它吧！超级救护车，抓捕大行动。行动！上！快上来！嘿嘿嘿，要发财了！这里发生什么事了？哥哥，你看，是小偷在偷东西。可不能让他们跑了。对，一定要把他们抓住。让我们召唤超级汽车。警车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小偷三兄弟半夜偷东西，爬上又爬下，没有人注意，钻石珠宝和金币全部装到口袋里。你们别帮我呀，是警车，快跑，等等我。正义的警车，城市守护者，谁在做坏事把他抓起来。嘀咕嘀咕，我来啦，小偷小偷别想逃。完了完了，我们该怎么办啊？飞逃跑！好。不好了，小偷不见了！这里太黑了，什么都看不清，怎么抓小偷啊？小偷实在是太狡猾了，不过我们是不会放弃的。没错，我们要保护大家。超级汽车升级，超雷达警车，警车有雷达，像很多眼睛，黑夜不用怕，也能看得清。无论小偷躲在哪，我一定会找到他。看你往哪逃！那还有一个小偷，站住，不许跑！小偷跑得快，向左又向右，警车要加速。向前追追追，瞄准目标快发射，小偷抓住他！嘿嘿，这回你跑不掉了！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小机灵出租车。等等我们！等等我们！
赶不上飞机了。怎么办？别担心，我们找超级汽车帮忙吧。嗨，你们好呀，我是超级出租车，大家都叫我小机灵，因为我认识城市里所有的路哦。你们也可以叫我河地图。你好，小机灵，我们我知道，你们需要我的帮忙。对，没错，肯定是需要我的帮忙。大家叫我 Taxi，Taxi。大家叫我 Taxi，Taxi。乘客，请上车，你想去哪里？去机场，很着急。乘客，别着急，安全是第一。出租车出动，我穿过大街，又绕过小巷，我是活地图，认识所有路。世界虽然很紧急，出行安全是第一，红灯停下，绿灯行，交通规则要牢记。糟糕，堵车了。是城市里所有的路。你喜欢粉色汽车球吗？一起来打开它吧！超级出租车，准时的公交车，快醒醒，快醒醒，该工作了。哥哥怎么了？好吵呀！是超级汽车球，快跟我来。你们好，我是超级公交车。你好呀，超级公交车。你为什么起得这么早？因为我要开始工作了。天早上天没亮，我就会起床，动动我的大车轮，哦，一切都正常。好棒！亮起我的数字灯，关闭前后门，公交车准时出发，欢迎乘坐868。超级公交车，出发！下一站，贝勒小镇。上班上线。需要公交车，一个一个排队，不慌也不忙，方便快捷又安全，我们都习惯。公交车准时到达，哦，上车请刷卡。车辆转弯，请注意安全。乘客乘客请坐好，坐好，扶手扶手摇啦啦，上车下车都别急，别急，安全快速准时到，准时到。公交公交你真好，每天每天起得早，绿色出行很环保，你对我们很重要，很重要。超级公交车，再见，再见。乘客们请坐好，下一站是贝勒医院。你喜欢黄色汽车球吗？一起来打开它吧。超级公交车，
神奇的搅拌车。哥哥，我们的秘密基地快建好了吗？就剩下一半了，开心虎，再来点水泥。好嘞。嘿。啊，糟糕，水泥没有了。啊，这下可怎么办呀？就差一点了。一起召唤超级汽车帮忙吧。嘿嘿，你们好，我是水泥搅拌车，我会变魔术哦。真的吗？我想要一个超级大蛋糕，你会变吗？这个嘛，不行。那你可以变出水泥吗？嘿嘿，这个没问题。我是水泥搅拌车，大轮子大滚筒，大大的轮子行驶稳，圆圆的滚筒不怕沉，咕噜咕噜转起来。超级水泥搅拌车会魔术好神奇，硬硬的沙土装进去，软软的水泥变出来。超级水泥搅拌车变变变，沙土沙土别慌张，水流陪你来冲凉，山野山野刷刷香，转动滚筒搬呀搬，沙土水流手拉手，一起来跳蹦恰恰，一圈一圈又一圈，水泥水泥就出现，建成奇迹的时刻。水泥呢？没关系，我们再来。沙土沙土别慌张，水流陪你来冲凉，山野山野刷刷香，转动滚筒搬呀搬，沙土水流手拉手，一起来跳蹦恰恰，一圈一圈又一圈，水泥水泥就出现，建成奇迹的时刻。成功了。哇，好多水泥啊。神奇水泥搅拌车能把沙土变水泥，好神奇啊。滚筒有魔力，盖房修路需要你，需要你。哇，你是最棒的魔术师。那当然，嘿嘿，超级水泥搅拌车，谢谢你。你喜欢银色汽车球吗？一起来打开它吧。超级水泥搅拌车拯救小岛，去钓鱼了。雪莉，我们来比一比，看谁钓的鱼更大吧。好呀。鱼儿怎么还不上钩呢？哦，我的鱼儿上钩了。哇，好大的鱼。怎么我一直钓不到呢？啊，雪莉，钓鱼最重要的就是要有耐心哦。好吧，我知道了。哇，有鱼上钩了，一定是条大鱼。嘿，爸爸快来帮我。来了，用力呀。嘿，小岛要被海浪推走了。我们飘得越来越远了。别担心，我们可以找城市守护者帮忙。开心虎，天气真的好热呀。对呀，好想去海岛上吹海风钓大鱼。是谁找我们？贝勒虎，开心虎，救救我们！情况紧急。召唤超级汽车。
力士吊车。超级汽车出动。大力士吊车，快把他们救回来吧。哼哼，放心，交给我。我是大吊车，看我长鼻子，嘿呦嘿呦向前伸。到了。我是大吊车，看我大钩子，不怕海浪不怕风。抓紧。风浪变大了。不害怕害怕，风浪越来越大，摇摇晃晃真的太可怕，快快想办法。哦，别怕别怕，我的力气很大。稳稳当当，请你相信我，马上安全到达。谢谢你们救了我们。可是我的家，小岛飘走了，雪莉的家就没有了。哈哈，试试升级吧。也许我们可以把小岛救回来哦。嗯，好办法。超级汽车升级。最强形态大力神吊车。慢慢靠近，好厉害！长鼻子，小心翼翼，小岛安全了。大吊车，谢谢你，叫你就要奇迹。大吊车，谢谢你，你最强无敌。让我们再来一场钓鱼比赛吧。那我一定是冠军。嗯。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运动会风波。运动会马上就要开始了，我的任务就是把运动员安全送达现场。嗨，优秀的运动员们，快上车吧。嗯，这辆车能装得下我们吗？不就三只小猴子吗？装得下，快上来吧。真的装得下我们吗？这看来我得请个帮手了。运动会看起来好热闹呀，真让人期待。嗯嗯，我还学了一套啦啦队加油操哦。加油加油加油。哦，是谁带来的电话？贝勒虎、开心虎，我需要你们的帮忙。猴子运动员太多了，我的车子坐不下了。哎呀，别急。没问题，朱大叔，我们马上就来。嗯，召唤超级汽车。
时的公交车。超级汽车出动。准时的公交车，嘟嘟嘟嘟出发啦，车厢大，座位多，快速安全不犯错。快上车吧，别着急别拥挤，乘客多也没问题，找位置快坐好，关上车门就出发，抓好扶手小心转弯，大大车轮转呀转呀，我有专用公交车道，车跑得快呀，我是准时的公交车，公交车要开得稳，公交车要很准时，公交车要谢谢你送我到达目的地，下车请注意安全。我们也需要超级公交车，来啦。我们在这，快上来吧！哦，不行。又不行。还是不行。哦，看来我们上不去了。可是比赛就快开始了。啊，这可怎么办呀？我有办法了，超级汽车升级。最强形态，双层公交车，都上来吧，这回肯定没问题。前跑，乘客个头高又大，别担心我能装得下，真舒服，双层公交速度快又跑得稳，路上风景特别好，开开心心就到了，我开开心心就到了，终点站到了，请乘客们有序下车。哦，谢谢你超级公交车，不客气，比赛要加油哦！超级汽车，最强升级，大力士吊车。哟吼，加油喽！哦，小心！怎么有块大石头？这下该怎么办？经过我的仔细观察和思考，办法只有一个。什么办法？推推推，大大大大大石头使劲推推推推推，一二一二要用力，加油加油别放弃，嘿嘿嘿嘿嘿嘿，我推不动了，我也没力气了，爸爸妈妈我有办法，超级大吊车出动，我是吊车，大力士吊车，嘿哈，长长鼻子长得像大象，大大钩子充满了力量，力量搬动重物，数我最强，最强！我是吊车，大力士吊车，长长鼻子，长得像大象，大象，大大钩子，充满了力量，
搬弄重物，数我最强。最强。石头石头大大石头，重重重重我搬不动。嘿呦嘿呦费尽力气，哎呀哎呀该怎么办？嘿嘿，瞧好了，请别担心，我有力气。力气。咔咔咔咔，鼻子伸起。升起。轻轻松松。向上吊起，吊起，搬走石头，完全没问题。大吊车太酷了！谢谢你，大力士吊车。别客气，祝你们交友愉快哦。再见。你喜欢棕色汽车球吗？一起来打开它吧！雨天派对，我们就在这里开始今天的野餐派对吧。好耶！看我带了什么？哇，一张好漂亮的野餐布呀！你们带了什么呀？当当当当！我带了一把大大的遮阳伞。我带了最最最好玩的飞行棋，有人想一起玩吗？哇，我想玩。我带了好看的漫画书，可以跟你交换哦。我也想玩。好呀，没问题。对了，皮皮，你带了什么呀？我带了好多好吃的，你们看。哇。皮皮，为什么都是空的呀？是不是都被你吃光了？我记得我只吃了一点点呀，这怎么会这样呢？没有零食，我们的野餐派对就不完美了。对不起。没关系，我有办法。召唤超级汽车！百变美食车，美食车来了，想吃什么？快告诉我吧。百变美食车，请你听我说，说吧说吧，快说一说。巧克力糖果，棉花糖很多，甜甜蜜蜜我喜欢。果冻小布丁，脆脆小饼干，零食越多越开心。菠萝小草莓，香香哈密瓜，哦，水果越多越好。我们的野餐派对终于可以开始了，太好了！我要开灯了。我的棉花糖化了。呀，下雨了，大家快过来！我们的野餐派对又办不成了。有我在，雨天也能举行野餐派对哟。对了。我们可以升级美食车，超级汽车升级。最强形态。梦幻美食车，一起继续野餐派对吧。太好了！
停啦！美食车，谢谢你，今天的野餐派对太棒啦！下次的野餐派对你还会来吗？当然啦！那我就可以敞开肚皮吃了。超级汽车，最强升级！调皮的小宝宝。贝勒虎，开心虎，妈妈出去一下，你们要照顾好小宝宝。放心，保证完成任务。小宝宝呢？刚才还在这里的。在哪呢？糟了，小宝宝不见了。别着急，我们召唤超级汽车来帮忙。大力士吊车，神奇的搅拌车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小宝宝，小宝宝，小宝宝，小宝宝最喜欢躲猫猫，找来找去找不到，它到底在哪里？小宝宝有危险！大力士吊车来救小宝宝，伸出长手臂，轻松地吊起。小宝宝不要乱跑，快快跟我回家。小宝宝转动大滚头，变出了水泥，看我来变魔术，漂亮城堡出现了。小心有了，我们来跳舞逗小宝宝开心吧。小宝宝不要哭，看我们给你跳支舞，大吊车晃一晃大个子，搅拌车转呀转呀转，小宝宝小宝宝一起跳，拍拍手晃晃小脑袋，小宝宝小宝宝真开心，超级汽车一起跳舞。超级汽车并肩战斗，赶走沙尘暴。今天的天气真好呀，很适合春游啊。空气也很清新呢。哇，这里的小花好漂亮呀，你帮我拍张照吧。没问题，一定帮你拍得美美的。三二一，好可怕。哼，我长得很可怕吗？皮皮你真讨厌。不不不，我是说沙尘暴，快跑呀。啊，我的小帽子。我什么都看不到了。救命啊，救命啊，我们被困在沙尘暴里了。哇，是可怕的沙尘暴来了，看来城市需要我们，一起召唤超级汽车吧。慢吞吞的洒水车，
汽车出动。扫水车爷爷，你能开得快一点吗？是啊是啊，太慢了。别担心，这小小的沙尘暴可难不倒我。坐好了，要加速了。气净化，我最有办法。洒水车，洒水车，打开我的喷水枪，前喷喷，后洒洒，赶走沙尘暴，赶走沙尘暴。太好了，沙尘暴消失了。幸好你们及时赶到。洒水车爷爷，您可真厉害。小意思。我有点困了。沙尘暴又来了。不好，好可怕。扫水车爷爷，快醒醒，快醒醒。我还想再睡一会儿呢。现在不是睡觉的时候，沙尘暴又来了，而且变得更大了。哎呀，这么大的沙尘暴，我还是头一次见呢。这可怎么办？它离我们越来越近了。守护城市是我们的责任，是时候升级了。来吧，超级汽车。升级！最强形态！螺旋洒水车！耶！准备战斗！嘿！洒水车爷爷真棒！超级汽车，最强升级。